这个人跟吴向芳是一伙的，我跟他也是一伙的，我们3个联合起来骗你。房间里挖土的人是吴向芳的人。此时的李浩哲知道，老皮为了钱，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他现在最主要的是要保护好自己，还不能暴露了自己的真正身份。他不知道刘洪涛什么时候才能来救他，而此时的老皮也想进到房间去。张老太，你为什么打我？我儿子已经死了，我不想让他再落个坏名声。我只要你们替我保守这个秘密，钱我1分都不要，我都给你们。李浩哲，你听见没有？咱发财了，你知道吗？开门分钱，这是赃款，是犯法，我不会给你开门的。为什么不能拿？你是不是嫌钱少？如果你嫌钱少的话，那咱俩4、6分成，你拿6，我拿4，行了吧？开门。你怎么就不明白呢？是你不明白，咱现在需要钱，需要的不是正义感，知道吗？等咱有钱了，所有问题都解决了，为什么要拒绝呢？如果我们俩不说，今天的事儿是没有人知道了。想通了没有？想通了，开门，快点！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钱的李浩哲犹豫了片刻，但想到刘洪涛和可可的期待，李浩哲决定要坚持到正义的到来。张老太，我是村长。来了。您就是张艺林的母亲？对，我是。你是？我是公安局的。哎，小华，你那边情况怎么样？当地派出所已经过来支援了。这里发现了大量现金，估计最少有700、800万吧。除了钱没发现别的吗？暂时没有发现什么。我们先回局里。走吧，跟我回去吧。我们的干警在吴向芳的公寓把吴向芳和那2个搞装修的人给抓了。吴向芳你应该认识吧？就是指使老虎和耗子伪装成装修工人去张老太太家挖钱的那个人。我们在吴向芳的公寓发现了一份吴向芳委托你，李浩哲，做他法律代理人的委托书。说说吧，到底怎么回事？我劝你，还是尽快交代为好。你知不知道农家乐的房间里藏着钱？不知道，真不知道？真不知道。我就是去调解纠纷的。我告诉你，我们刚刚从你所在的法律咨询公司合伙人老皮的手机里找到了一段关于你的录音。这段录音可以证明，吴向芳在他和张老太的案件上试图贿赂你和老皮，是不是这样？是这样，但是我拒绝了。吴姐，承蒙您看得起我，这个钱我真的不够。用官司拖死张老太太是个好办法，但这个案子会拖多久，我们就会被拖多久。您觉得这个价合理吗？为此，我还跟老皮闹翻了。那你还去张老太太那里干什么？我就是去帮张老太太。我再问你一遍，你真的不知道吴向芳的真实目的就是要找到那笔钱？说说那笔钱是怎么回事吧。还能怎么回事？张艺林贪污的呗。你让耗子和老虎假扮成装修工人，就是为了找那笔钱。事到如今，我抵赖还有用吗？
你怎么会知道张义林留下了一笔钱的？张义林有说梦话的习惯。有一次，我无意中听到他说，他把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藏在了装修好的房间墙上。其实当时我没怎么听清。后来这老色鬼坠楼死后，我收到了一封匿名信。匿名信？信封上的字是直接打印在信封上的，写着我的名字，但是没有落款。信上说，张义林手里可能有一件东西，这件东西是张义林联合其他官员贪污的证据。一旦这件东西被曝光，很多官员都得落马。如果我知道这件东西藏在哪里，他希望我找到这件东西。我联想到张义林之前说过的那个梦话，我才确定，张义林确实是藏了一件东西在装修好的房间墙上。但我不知道是哪一处房产，哪一个房间。于是我就开始以装修的名义，在城里的几处房子里找，但是把房子翻个底朝天都没有找到。我突然想到，张义林他妈在老家经营的那个农家乐，也有7、8间客房，去年才装修过。于是我就去找张义林他妈试探，说要接他到城里来住。但是这老太太死活都不肯离开那个农家乐，我的怀疑就更深了。对方有没有说找到东西之后，把东西交给谁？没有，他似乎就是想让我得到这件东西。你说，你好歹以前也是一个局长夫人啊，为什么不报警？报警？报警我就便宜了张义林呢。我嫁给他这3年多以来，他一直骗我在外面包养情妇，为了和情人约会，几乎每天晚上都在我的牛奶里面掺安眠药。自从他死了之后，我每天晚上都睡不好，同时还伴有头疼和焦虑。去医院一查，才发现我的身体对安眠药已经形成了依赖。医生说我服用安眠药至少已经3年了。我不甘心，就这么便宜了张义林，所以我要得到他的东西，我要亲手揭露他贪污腐败的事情，我要让他遗臭万年。你不知道那是钱，对吧？不知道。好吧，那你说说你和老皮的事儿吧。老皮确实是我雇佣的。老皮主动找的你，对吗？他曾经是主动找过我，说要帮我讨回前男友的笔债，但这次是我主动找的他。你觉得老皮知道钱的事儿吗？我不好说，但他确实给自己留了后路，把错误信息给我们，自己却在藏钱的地方挖钱。你觉得他是红桃六派来的吗？我不知道。我觉得老皮就是红桃六派来的。说说你是怎么推理的？红桃六把这个信息告诉吴向芳，却对交给谁只字未提，所以那封信只是个试探。他想看看吴向芳是否真的知道这个东西。结果吴向芳果然就开始全面装修自己城里的房子。这时候呢，他又派出老皮主动接触吴向芳，帮吴向芳讨回了钱债，也讨回了情债，让吴向芳信任老皮。结果吴向芳果然就把张义林老家农家乐藏东西的事情告诉了老皮。老皮在动用手段获知了真正藏东西地点的时候，却没有把真正的信息告诉吴向芳，就说明了这一点。你的推理确实有些道理，但你只是逻辑上的推理。
证据呢？没有证据，你推理的再完美，没有用。哎，行了行了，回来。行了，你这次推理的挺不错的，啊，有进步。走吧。你是什么时候知道吴向芳要找的东西就是一大笔钱的？当吴向芳告诉我有样东西让张老太藏起来的时候，我就猜到是钱了。如果是张一林贪污受贿的证据的话，那恐怕张老太也早就毁了。所以你就起了贪念。哎，是人为财死嘛。师傅，真的要把老皮放掉？你觉得他说的话在逻辑上有问题吗？那倒没有，但是我们没有证据，对不对啊？对啊。纪委已经接手张义林的贪污案了，他们说很感谢咱们局的帮助，但现在我们还不能放松。吴向芳收到洪桃六信息，称张义林还有贪污证据，找到了会牵扯到很多人。明白了，我们会继续挖下去。这次因为证据不全，李浩哲和老皮只能先放了，但你们要关注他们的一切行动。没，涛哥，事情是这样的。不用废话，我都知道了。涛哥，可惜那几麻袋钱了。我说话算话，你欠的钱从现在开始立减20万。好，涛哥，你真是个好人。很快我会通知你下一步该怎么走。好的。虽然洪桃六依然是个谜，但是我们现在可以肯定，老皮和洪桃六已经有了秘密联系，所以他现在是我们一个重要的突破口。这么说，我还是要继续做你的线人，对吗？当然了，你必须继续做下去。我们离成功只有一步之遥了。可是我就是不明白，这个洪桃六到底想干什么？张义林他是这个卖淫组织的会员。像这样高端的卖淫组织，我觉得他的会员应该都是像张义林一样，都是些高官名流。吴向芳说，洪桃六发给他的那封信里，说这个东西是张义林伙同其他官员贪污的证据。如果这个证据曝光了，会有很多的官员落马。把这两件事情合并起来分析，我推论，这些合伙张义林贪污的官员们，本身就是这个卖淫组织的会员。这样分析的话，那这个贪污的证据一定和这个卖淫组织的利益有很大的关系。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先查清楚贾明明的生意，找到他的上线。还是那句话，查清楚卖淫组织，洪桃六是谁，他到底想干什么，自然会水落石出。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继续监视老皮。我觉得洪桃六想让老皮做的事情，远不止这些。哎，对了，我记得你跟我说过，老皮还有一部贾明明的另外一个手机。对。我觉得这部手机一定和贾明明的生意是有关系的，你要密切关注这个手机的情况。好，我知道了。你也挺不容易的，我会继续努力的。
回来了。你怎么在这儿啊？我一直在等你。你干嘛在这儿等我呀？你的事，我哥都跟我说了。他怎么说的？他说你为了帮张艺林的老母亲维权，被坏人绑架了，还差点没了命。幸好警察及时赶到，你才没事。嗨，我这不是好好的吗？你是好好的。可是我一点都不好。这几天的事情让刘洪涛十分困惑，他总感觉有一双无形的手在推动着所有的事情发展。他不知道最后结局会怎样，但他知道周围有很多人需要自己去保护。啊，你来了。刘警官，你找我有事吗？我请你喝杯咖啡，不行吗？对不起啊，我知道我不该在出现视频那件事之后还跟可可来往。我知道我会连累他，我也会连累你。你放心，以后不会了，我会离你们远远的。你干嘛说这些啊？快请坐。你怎么会这么想呢？我今天找你来可不是批评你，相反，我是感谢你。那天要不是你贾静静跳楼的事情，我当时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幸好有你，才化险为夷。你帮助了我，我请你喝杯咖啡，就这么简单。要不我帮你把电视打开？不用了。昨天的事情，你真的都想不起来了吗？我真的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如果我伤害了谁，我只能说一句对不起。关于我住进来会发生的一些事情，你们应该早就有心理准备。想早点打发我，抓紧破案才是正道。我知道，在出了视频的事件以后，你有一些自卑，你觉得自己辜负了自己，也辜负了所有喜欢你的人。你觉得自己可能永远也再不能变回那个所有人都喜欢的齐慧茹了。其实你错了。我记得你的节目里边好像你说过这样一句话，你说新的一天就要有新的心情，昨天的烦恼已经成为历史，所以就别让它再来干扰今天的心情。一个人要学会享受孤独，要在孤独中活出品味。即使一个人生活，也不能放任自己，不能让自己的房间乱七八糟的。打扫得干干净净的房间，不一定是为了让别人来欣赏，你整理和擦亮的，其实是自己的心情。即使一个人生活，也不要敷衍自己。一个人的生活也不一定就是泡面、火腿肠，你同样可以精心地烹制出一桌大餐，
享受美味带来的愉悦。这是你说的话吧？我没有落下什么台词吧？我都快忘了，我还说过这样的话呢。其实，我以前经常听你的节目，真的。尤其是在我受到挫折的时候，只要一打开收音机，听到你的声音，我的心立刻就像沐浴在阳光下一样，立即变得温暖起来。所以我想啊，喜欢你的人肯定和我一样，他们喜欢的就是你积极乐观的人生态度，喜欢的就是你面朝大海、春暖花开的人生境界，还有你带给他们的正能量。也许以前我是那样的一个人，可是现在我已经心如死灰了。嗨，哎，你看，外面的阳光，它是不会永远被阴霾遮住的。所以呢，一个人的本质是绝对不会被暂时的负面情绪所影响和改变。在我看来，你一直没有变过，否则你不会那么积极地配合我们抓捕六叔的行动，也不会在可可需要帮助的时候伸出援手，对吧？你从来就没变过。你真的是这么认为的吗？其实你现在需要的只是一点自信和一点笑容。可我根本笑不出来。贾静姐，我们两个认识也有一段时间了，虽然中间有过一些误会，但不妨碍我们还是朋友。我知道你姐姐的事情对你打击很大，你的心情我也可以理解，但是你不能因为听别人造谣说我哥可能就是杀害你姐姐的凶手的帮凶，你就这么对待我哥哥吧。那些话毫无事实依据，你这么做对我哥哥非常不公平，你知道吗？你有你的亲人，我也有我的亲人，你为了你的亲人，我也为了我的亲人，我们的心情是一样的。小可，既然你都跟我这么说了，那我也跟你掏掏心窝。啊，这样吧，我给你变个魔术。随便抽一张。记住它是什么牌，放进去。你来洗。别动，最上面的那张牌，吹口气，翻开它。你怎么做到的？你真的很想知道吗？我不能告诉你。你说的我都知道，我也知道自己有点过分，可是我没有办法。你起码亲人都好好的，我的亲人都不在了。我的病一旦发作，我自己又照顾不了自己。我知道我给你们造成了很大的麻烦，我也知道昨天是你们照顾我，如果不是你们，我昨天可能就会发生意外。我很感谢你们。
可我也没有办法，我只能假装自己是一个恶人，我只能赖上刘洪涛，我才能活下去。我并不是把你们当成仇人，我只是把你们当成亲人。我不是要赶你走，我也知道赶不走你，我就是想和你讲讲道理。如果你真的觉得你非常需要一个人来照顾你，那我愿意是那个人，我愿意代替我哥哥履行你们之间的约定，我来做你的亲人。我是认真的，只要你同意搬回去住，我就和你一起搬过去住。你真的愿意照顾我？我说了，我是认真的。王探长，韩队，你好，韩队，你好，你好，你好，王探长，刘侦查员，我们又见面了。王探长这次来又是什么事儿啊？还是上次被拐到咱们南石市的那3个女大学生的事儿。哦，怎么回事？慢慢说。人不是带回去了吗？是啊，本以为这个案子已经结了，但是就在前几天，这3个女大学生又在同一时间内全都不见了。不见了？对。怎么不见的？先是吴月涵的父母来报警说吴月涵不见了，然后电话也打不通，我们就调查了吴月涵的通话记录，发现他跟一个号码频繁的通话。我们一查，这个号码竟然是白兰兰的。我们到白兰兰的家里，发现白兰兰也不见了。于是我们就发了协查通告，让机场、码头、车站帮助我们调查2个人的去向。结果在南郊的车站发现了吴月涵、白兰兰还有傅全熙3个人一起上车的视频。通过司机和售票员的回忆，他们3个人是在南石下的车。我没记错的话，这3个女孩之前应该是互相不认识的吧？之前他们3个人确实是不认识，他们的父母交代说，他们3个人之间也没有任何关系。但是有这么样一个情况，我们在傅全熙的家里面，傅全熙的房间里面找到一样东西，你一看呢，就明白了。鉴于你们现在正在查洪桃6的这个案子，这3个女孩又来到你们南石市，我想，我们这个案子和你们的案子会有重叠。难道这3个女孩是被洪桃6召唤到咱们南石市的？王探长，你们除了发现这张洪桃6扑克牌，还发现别的什么东西了吗？比如说文字之类的东西？这个倒没有，但是我们在查找傅全熙的通话记录的时候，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在吴月涵和白兰兰频繁通话的这段时间里，傅全熙也和吴月涵频繁的通话，而且在这之前，他们3个人一次通话都没有。看来，真的是被洪桃6召唤到南石市了。一召唤就乖乖听话，这也太匪夷所思了吧？有什么匪夷所思的？一看见豪车帅哥，他们3个人不都乖乖上了陌生人的车，被劫持了吗？可是洪桃6到底是什么意思？管他什么意思呢？咱们要抓的是洪桃6，江陵警方要找的是丢失的3个人，这是咱们2地警方第2次联手行动。洪涛，我现在就任命你为专案组组长，希望你全力配合江陵警方，一起破案。是。不错啊，这房子真不错。你们都到了吗？我们已经到房间了。很好。从现在开始，你们原来的手机都必须停用，改用我给你们提供的这3部电话。记住，只能你们3个人之间互相打电话，不能给任何人打电话，不能在住处附近用手机上网。
你们的手机上都装有远程监控的 APP， 一旦被我发现你们做了我禁止你们做的事情，那么你们会被马上取消游戏资格。之前打给你们的钱，我会通过各种方式向你们再要回来。记住了，我现在对你们的所有要求完全都不过分。到那时候，你们一定会感谢我现在为你们所做的一切。那个时候，你们自己再选择，是继续做下去，还是离开。那我们什么时候开始工作？等我电话，3天之内，我会通过电话召唤你们。桌子上有块红布，你们揭开来看一下。傅姐，这人不会骗我们吧？你见过先付定金的骗子吗？而且是一次性付给我们每个人10万块。要是他说的都是真的，我们3个人的命运从此要改变了。以后啊，想要多少钱就有多少钱。看在钱的面子上，我觉得就算再冒一次险也是值得。傅姐这话说的不错，咱们来之前不都商量好了吗？这天上没有白掉的馅饼，舍不得媳妇儿套不着狼。你要是害怕，现在离开还来得及，但是你不能告诉任何人有关于我们的事情。我们是拿你当姐妹才拉你来的。如果你要出卖我们，可别怪我们翻脸不认人。你还要离开吗？来了，走吧。等一下，还有个人。还有一个人，谁啊？老人就来了。你可可约我陪他逛街。逛街？那我干什么呀？你当然是来给我们当劳力了。走吧，静静。师傅，你觉得这个比发寻日启事还管用？放心吧，现在的年轻人都有网瘾的，你让他们一会儿不上网，他们肯定很难受。只要逮着机会，他们就一定会上网。咱们只要24小时监控他们的 QQ 还有游戏账号，一定会有所收获的。刘警官有发现，吴月涵的 QQ 已经上线了，在汇丰商厦。怎么样？我说的吧？汇丰商厦，走。小刘，保持联系啊。好。这就应该差不多吧。试试。走。哎，小可，你们俩怎么回事啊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因为你，还有一个是因为我哥。我要是和静静成了好闺蜜，她的事情我总有理由管了吧？何况你也不能当着我的面移情于她，她也不能当着我的面抢我男朋友。还有，我打算搬到她公寓去住，代替我哥照顾她，这样她就不会赖着我哥不走了。此时的李浩哲不知道小可和贾静静做朋友，对他来说是好还是不好？要不我试试好看这个。的一面是小可和贾静静做了闺蜜，可以照顾她，而自己也可以和贾静静保持一定的距离，省得小可因为2个人的关系吃醋。不好的一面是，如果小可知道自己是杀人犯怎么办？他必须想出一个办法。对方还在线吗？
还在线上，连接的是一家泰国餐厅的无线 WiFi。走，上3楼餐饮去。对方现在连的是一家美甲店的 WiFi。好的，我知道了。小黄，找美甲店。请问做指甲吗？啊，没有，我们找个人。你好，请问你见过这个人？见过，进来做了个美甲体验，然后走了。哦，那这2个人呢？他们3个是一块来的。他们从哪边走了？这个没有注意。谢谢啊。怎么样？他们还在线吗？已经下线了。师傅，已经下线了。哎，走吧，回去吧。师傅，要不我们先去吃饭，我请客。那是小可他们吗？哥，静怡姐，你们3个怎么在一起？我跟贾静静说好了，我替你照顾她。可可，你简直是胡闹啊！你知不知道你和这个贾静静走这么近有多危险啊？我以前跟你说过的，你忘了吗？这个贾静静是贾明明的妹妹，贾明明是什么身份，到现在都是个谜。贾明明做的什么生意，我们警方到现在还没有查清楚。你知道吗？和贾明明认识的那个土地局副局长张义林已经死了。你不觉得这背后的事情很复杂吗？我告诉你，那个贾静静和贾明明到底是什么关系，我还要继续查清楚。如果贾静静跟这个案子有关系，你现在和她走得这么近，多危险，你能想得到吧？哥，我觉得你想的太严重了。我知道你是为我好，不想我跟涉案人员的家属有任何形式上的往来。但是贾静静真的不能再住在你家了。哎，我知道，贾静静住在我家里是很不方便，是吧？可这也有好处啊，方便我监视她呀。我也可以帮你监视她呀。反正不行，我不允许你和她接近。不行，这事我做主了，我的私事你别管。你怎么听不进去我跟你说的话呢？你怎么听不进去我跟你说的话？我这是为你好。我也是为你好呀。哥，你放心，我会注意安全的。走了。静怡姐，我们走了。浩哲，哎，下课。师傅，走吧。你刚才说吃什么？你请客啊！啊，我请。走。哎，我问你啊，那个手机就再也没收到过短信吗？没有，真没有。那银行卡都给你的，人家打钱你能不知道？万一你跟对方联系，对方换卡了呢？嗨，哪有那么好的事儿？人家还能天天往里打钱呢。我猜测啊，上次那个100万是对方给贾明明做生意的酬劳。就是不知道贾明明做的是什么生意。那个手机就真的没收到过短信，或者是提示你怎么交易吗？没有，真的没有。你敢把手机交给我保管吗？那你敢把银行卡给我保管吗？行。密码你知道？哎呀，看来你这么喜欢这个手机呀，那我就送给你。给。行了，这回呢，咱俩也两清了。哎呀，把这棋咱俩下完。该谁了？师傅，汪队长说江陵那边有案子，他先回去了。好，我知道了。你看，这张照片就是吴月涵昨天在他的微信朋友圈里发的自拍照。你仔细看他的左手，只有小指做了美甲。根据咱们在汇丰商场了解到的吴月涵的情况，可以肯定，他的这张照片一定是在汇丰商场的那家美甲店里拍的。所以啊，
我们现在就是要对他所有发的照片内容进行仔细的分析和比对，确定吴月涵的行踪。只有这一张吗？还有，一共4张。哎呀，真够自恋的。你看这一张，它的背后应该是一个湖吧？对，但是好像不是一个公园，倒像是一个楼盘的售楼中心。你看他身后的这个清洁工身上有字，建湖。查一下建湖这个楼盘。查到了，在西郊铁坊路和铁坊商城的交汇处。或者，皮主任，哎，静姐进来吧，进来。来，皮主任，我帮你把会计请过来了。会计，这是什么会计啊？你俩没商量好吗？让贾静请到你们公司来做会计啊？我可是费了好大劲儿才请到人家的。你俩要是敢耍赖啊，别怪我翻脸不认人哦。哦，那个，我跟老皮已经商量过了，老皮已经同意了，对吧？我什么时候同意了？要眨巴什么眼睛？别眨巴眼睛！你看，他这么做吧，完全把我置身于这个坏人当中，好让他一人做了啊！虽然你是公司财神爷吧，占50%股份，可是你聘什么会计呢？你总得跟我说一声吧，是吧？我对这行为表示非常的不满意啊，置为不仁不义当中，这我都不是人了，这。我告诉你，年轻人，你这么做完全是我对你的行为表示谴责，我不说了，抗议。哎，去哪儿？浩哲，再看下一张。这个好像是在一个饭馆吃米线吧？哎呀，这种馆子太多了。你仔细看他背后的这些人，这几个应该是穿着校服的中学生。这2个从服装上看应该是超市的工作人员，那这个饭馆就一定离中学和超市不远。查到了，铁坊4中。哎，旁边还真的有一家挺有名的米线馆，那隔壁就是家家乐超市，还真是这儿没错。做标记。再看，这个应该好猜。市区的寺庙离铁坊路最近的就是白塔寺啊，你看远处不是白塔吗？加上汇丰商场，他们的活动范围一定就在这一带。这一带是没有宾馆的，只有一个办公楼和2个居民楼。我猜他们一定就在这2处居民楼当中的一处。走，咱们现在就去查。那个人是贾明明的妹妹，你让她来公司上班吗？正因为她是贾明明的妹妹，所以我必须要帮她。你不是说过吗？不想再和这个命案有任何联系吗？她姐姐的死跟咱们俩有关系，我帮她，你听明白了吗？记着，从今往后，你不能和这个人有任何的联系。她姐姐是你推下去的，怎么是我推去的？哎，你哪个眼睛看的是我推下去的？你要是不抢那个塑料袋，它能掉下去吗？照片你都拿到手了，不拿其他东西不就没事了吗？它就在你边上，你拽住它，它能掉下去吗？行了，咱俩每次吵架就这么几句。看来我们只有先到建湖这个楼盘的物业去打听一下了。你好，先生。你好。我们来想向你打听点事儿。就是有一个人，你看看你见过吗？没见过。那这2个呢？没见过。你确定没见过？我们小区小，但来来往往人特别多，我真不记得。哦，那谢谢了，我们走吧。
你查了吗？这附近有多少 WiFi 网络？没有无线网络。那咱们就给他装一个无线网络，看看能不能把吴月涵这个网瘾患者给勾出来。给技术科打电话，让他们马上就来装。好。看着这个本子上密密麻麻的数字，让老皮想了起来。这些数字是他从贾明明留下的手机上发现的，当时抄下来以防万一，可以用来保护自己。可是这些数字是什么意思呢？这让老皮百思不得其解。贾明明啊，贾明明，你到底做的是什么生意啊？这又是什么意思呀？银行卡密码？不可能有这么多银行卡密码啊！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多银行卡呢？不合理。那如果你是个劳保，这些联系人都是你旗下的女性资源，那么你为什么要给每个女性编一个6位数的密码呢？难道你不是劳保这么简单？电视上的保密组织都会给成员编号，难道你是什么保密组织的核心人物？哎呀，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所谓的生意恐怕就不是组织卖淫那么简单了。贩毒到底是什么呀？不管是什么，老皮决定冒一次险。你今天出去玩是不是拿手机发微信了？我就是拿原来的手机发了几张自拍而已。你忘记他们怎么提醒你的？原来的手机不能再用了。你自己要作死没关系，可你不能拿我们俩垫背。要是这次的任务出了任何的意外，我和白兰兰都不会饶过你。哎，我错了还不行吗？把你的手机给我。不发了，我不发了行吗？你发誓。我发誓。要是我再违背我们姐妹之间的约定的话，我就出门让硫酸泼脸，我做一辈子丑八怪。记住你说的话。吴月涵真的连了咱们专门给他设的无线网络，看来他们确实住在这个小区。哎，你干嘛呢？跟着干嘛呀？只有这儿有 WiFi。这么晚了，早点回家休息。哦。师傅，抓不着？当然不能抓了。我要搞清楚红桃六到底安排他们3个在这儿干什么，最好能连红桃六一起抓住。你们3个打扮一下，马上
新辉酒店1306房间，那里有个人在等着你们。具体做什么，你们应该清楚。那个人会在你们3个当中选一个过夜，被选中的那个人将有机会成为这个人的情妇。这个人什么来头？有钱吗？非常有钱，有钱到绝对不会让你们失望。但你们一定要记住我的话，没被选中的2个人，第一，不要气馁；第二，绝对不要尝试跟被选上的那个人去抢，因为后面还会有更多、更好、更有钱的男人等着你们。走，换衣服去。喂，有情况。老皮偷偷摸摸进了一家酒店。你在哪儿啊？汇文街这边，新辉酒店。好。先生，您请进。先生，你看对这房间还满意吗？那行，挺好。谢谢你啊。晚安，先生。哎，您忙您的。846686。讨厌，你怎么会知道人家的3围啊？老皮现在明白那些数字是什么意思了。哎呀，我觉得好像是你不太像做这行的，像个白领。那我们就简单点儿，直接开始吧。开始吧。行。你先开始。女士优先。看来
你还是不肯相信我。按照规矩，这是咱们第1次见面，我不打听你，你也别打听我。要是你对我满意呢，咱们就还有下一次。到时候，你自然会知道我更多的信息。行，那就亮亮货吧。干你们这行那还真是重口味儿啊，难怪会找干我们这行呢。好啊，验就验。怎么样？是不是绝对的846286啊？846286。哎，姑娘，我说实话，我真的觉得吧，你就像个白领，你不像干这行的。我本来就是个白领啊，你就是来找白领的，我又怎么敢冒充呢？这是我的工作证。姑娘，你说你收入这么可观的，你出来干这事儿干什么呢？这就不是你管的事儿了。咱们现在是不是应该干嘛干嘛呢？哎，不是，说好了，一次多少钱？8888。哎呀，哎呀，是吧？看看啊，别着急，别着急。哎呀，哎呀，没问题啊！我以为没带钱呢，不差钱，带足了。这姑娘这样啊，我这人吧有毛病啊，我喜欢抽一口，高兴嘛，出来玩嘛，对吧？这样，我出去买盒烟去，抽一口，咱们再玩啊。你这人怎么那么奇怪啊？啊，你可快点啊！那行，我的时间可是很贵的。没问题，有钱啊，等着。你怎么买烟这么快就回来了？不抽了。告诉你说，我最讨厌你们这些白领。不许动！把手举起来！你慌啥慌呀？那是隔壁的。我跟你说，我这是第一次出来干这事儿，哎呦，我真受不了。姑娘，你先休息一会儿啊，我真不适应，我走了。待会儿，出去。都出来吧，快点儿！里边的那位也出来吧。刘警官，哦，黄警官，太巧了吧？李总啊，
见过这个东西吗？见过，就是这个代号红桃六的人引导我们来这的。他引导你来干什么？给有钱有权的人做情妇。他是怎么引导你们的？你亲眼见过这个红桃六吗？我没见过，他都是通过匿名信的方式和我联系的。那张红桃六扑克牌就是塞在匿名信里的，信我后来给烧掉了。你为什么会相信他的话？他在信里说，知道我们3个人因为傍款伤了帅哥被绑架的事情。他说可以给我们一个傍款的机会。哼，有意思。你就不怕这一次又是一个骗局，第2次被坏人劫持吗？他通过支付宝给我转了10万块钱的预付款，真金白银摆在我面前，我觉得他肯定不是开玩笑。是你联系的吴月涵还有白兰兰他们俩吗？我联系的白兰兰，白兰兰联系的吴月涵。你来了我们南市之后，也没有见过给你发匿名信的这个人是吗？我没见过，他都是用短信跟我联系的。我们来到这以后，在他指定的地方拿到了住处的钥匙，后来又在房间拿到他为我们准备好的3部手机。今天晚上的生意，就是他通过手机通知我们的。是这3部吗？是的，就是你们在现场没收的那3部。你有没有想过，会是今天这样的结果？想过。不就是丢人吗？反正上次被拐人也就丢过1次了，又不在乎再丢1次。给他们3个人支付宝里转账的账户资料是伪造的，跟他们联系那个电话号码也是无证卡，现在已经打不通了。好在我们找到了他们住那个房子的业主，你肯定猜不到。你就别卖关子了。黎兆祥。哎呀，我是真没想到是你呀！我也没想到，又让你们见笑了。严肃点。你不是出国了吗，李总？怎么没走啊？嗨，就别提了，到了国外才知道，这在那边人生地不熟的，哪有想象的那么好混啊？这不是没办法了，我又回来了。那说说吧，那3个女人是怎么回事啊？还能怎么回事？你们不都看见了吗？我问的是，你怎么找到这3个女人的？有人给拉皮条呗。是红桃六吗？我都不太清楚，反正是，通过手机短信联系到的我。啊，你不知道是什么人。但是这3个女孩怎么会住在你房子里面呢？她们哪来的钥匙啊？这个我还真不知道。还有谁有那个房子的钥匙？贾明明，贾明明有，因为之前我们经常在那儿过夜。除了贾明明，还有谁有？没了。这个人也许和贾明明是一伙的，也许是他从贾明明那儿拿到的钥匙。反正不是我给的。那你就不能想想吗？你觉得会是什么人？是你认识的什么人吗？没谁呀。以你和贾明明的关系，你就没发现他的身边有可能一直有这么样一个人吗？我还真没发现。那好，那我是不是可以怀疑这个人就是你呀？哎，刘警官，我可是句句都是真话呀！哎，不信你们可以调查呀。知道嫖娼怎么处理吗？大概是行政拘留15天。想得美！我们有权利对你进行收容教育，6个月至2年，你就老老实实接受教育，好好思考一下你自己的问题。